陈奕迅一连在台北小巨蛋举办七场世界巡回演唱会，23号晚间顺利落幕。而贴心的歌迷现场还准备了惊喜，要为7月27号生日的他庆生。非常开心，因为我真的没有想过他们会卷土重来。他第一场已经吓到了，我可以幻想他们有用了多少的时间跟心血去安排这个事情，真的不简单。生日愿望：吃好的，睡好的，然后那个好的就够了哈。很奇怪，我做了七场，我还担心七场之后会不会很辛苦，结果还好。还可以唱多2-3场，我觉得没办法。最快应该要明年吧？对，是吗？我不知道，我经纪人很稳重的，他不会回我的，他很坚定的，我是完全相反的，我是非常容易被动摇的。Bye.